我们针对企业主，就稍微调查一下，说大家对于目前比较年轻一代的人力的状况啊，企业主的一些看法，做一些市调。非常需要像副总这样比较企业中高阶主管的人来看，那个反应会比较真实一点。是，好，这一份是一位好 A 先生。我觉得这个人，他的学经历当然是很漂亮的，学历很漂亮，是，但是他没有什么经历。我觉得他最大的弱点呢、啊，坦白讲，还是落在他的没有工作经验。我觉得 HR 是过不去的，这实在不是一个很好的履历。我不会用他。好，第二份比较年轻 ，B 先生，他25岁，木栅菜市场，他做学徒，美容洗车的洗车员。他的学历没有竞争力，然后他中学毕业，这样的人，都不喜欢。以这个学历跟他的经历啦，哈，第一瞬间基本上我就会刷掉你。接下来是一位西先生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普通的履历，而且他这个很奇怪，为什么29岁才工作不到一年？这一位是西小姐，32000偏高，因为他。才刚毕业。接下来这一份是一位西先生。他履历就是有一个很吓人的地方，因为他每一个工作都是工作一个月。大导演，就是我们拍电影那位吗？李安啊，李安，李安，33岁男性。他到33岁的时候，他没有，实际上没有什么正职的工作。第二份履历就是刚刚另外那一位吴先生。洪宝春啊，我觉得这可能标签化太多了。对，我好奇西是谁？给你看一下。你应该认识吧？我最好的兄弟啊。OK。你认识吗？这个是，他是我朋友的小孩。这位是谁？名字是我家女儿。哇，我很压抑耶，我不知道他工作换这么多。你还会这样看这份履历吗？不会，但是，你的意思是说我的，就是我不敢相信是他。然后，26岁面试我的那个主管，可能他当时也没有想到，我现在会是这样。那个东西都是在这里面看不到的。我们自己在要求的时候也是有点严苛，不得不这么说。是吧？这个环境不好，其实年轻人也很辛苦。看履历的时候，肯定要是不是要多花一点时间哈？你是把人家小孩子找来，然后跟他聊聊看，把机会稍微放开一点。至少在这个年轻的世代，他比我们当年辛苦。当年的时候去应征的时候，我也并没有一个很漂亮的履历。大胆的用年轻人，真的。